打你们是吧？绵延的海岸线也是海洋生物们长长的生命线，不管在世界哪个角落，在旅途中的我们都记得要守护好这条生命线。传说中，波利西尼亚人曾经用一叶小舟横穿过整个大洋，在起航之前，他们用诗般的祷词吟诵道：“感谢星空与海洋，引领我们的航程。”大海在人类存在之前就早已存在，也很有可能在我们消逝之后依旧存在。我们只是旅客，保持这份谦卑，保持这份爱。我们热爱这个地球，热爱陆地的同时，我们更应该去热爱海洋，因为我们有70%是海洋，更该去保护它、尊重它、爱护它。大海是生命之源，保护海洋，为守护我们的地球家园出一份力。大家好，我叫 Sean， 我是月游全媒体副总监。月游邀请函呢，其实是一份很特殊的邀请函。我们以就是有责任感旅行为出发，然后去和这个世界上很有意思的目的地不期而遇，然后希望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一次的旅行，然后为海洋做出一些小小的贡献。Hello， 大家好，我是张哲瀚，是一位演员，同时也是一位歌手。我们在享受大自然的同时，要去保护大自然。如果你有这个能力的话，尽自己的能力去帮助大自然。我是 Summer， 一个摄影师和 vlogger。我觉得我最期待的应该就是每次潜水的时候看到的那些漂亮的、可爱的，还有那些非常神奇的海洋动物。我希望他们可以，就这样一直不被人们干扰的在那里快乐的生活下去。然后希望这片蓝色的星球可以一直这样蓝下去吧。我是汪淼，海洋公益保护机构无尽深蓝的创始人，同时我也是一名水肺和自由潜的潜水教练和极地向导。作为一个潜水员，在我们去被赋予了这种能力，能够去探索大部分人都没有办法去看到的这71%的水下世界的时候，我们同时也有这个义务去告诉更多人水下正在发生的故事和我们的人类的活动到底在对海洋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没有水就没有生命，而没有海洋蓝色，其实就没有陆地的绿色。其实海洋垃圾对于我们最直观的感受是，它其实对于生物会有非常大的影响的。因为我们其实现在的统计里面，每一年就是海洋垃圾其实会影响所有种类的海龟2/3以上的海鸟和半数以上的海洋哺乳类动物。因为它们一部分是会误食误吞掉这种海洋垃圾，然后有一些是会被渔网所缠绕，然后就是我们在海里面常说的叫鬼网。然后死因基本上主要致死都是这样的原因，然后大概每一年会造成1500万左右海洋生物的死亡。所以我们一般如何界定海洋垃圾，就是我们正常流入海里面的垃圾，就是只要它不是在海里面原生的，我们其实都会把它界定成是海洋垃圾。它基本上都是没有办法在海洋里面被分解的。当然大家很多时候可能会说塑料会分解呀，因为它长时间日晒啊、风化呀，它就会被分解掉嘛。分解上万年。但而且它不是分解，它是不见，就是它是会消失，我们看不到，可是它不是没有了。因为塑料会还会在水，对的，因为它会变成微塑料，然后微塑料只是说我们的人眼看不到了，可是它还在水体里面。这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很多的海鲜和海盐其实里面都是有微塑料的。同时我们打击海洋垃圾的潜水一般会有一些跟日常的潜水不一样的配置，比如说我们一定会带打击海洋垃圾的网兜，那这个是装我们垃圾上岸用的。然后同时我们一般会要求大家戴手套，因为你在捡拾一些东西的时候，你的手会跟水体有接触，所以手套是一个安全的防护工作。然后另外一般会要求一定要带潜水刀或者是割线器，因为你在水底会遇到鱼线、渔网这样的东西，那是需要切割的工具，让你能够安全的把这些东西清除出来的。然后另外我们就还会额外的建议大家，比如说去
带你的 GPS 定位器，然后带相机可以去记录你清理垃圾的这个过程，然后同时也带装尖锐物的容器。所以当我们去设计一个打击海洋垃圾的调查的时候，我们其实一是要考虑这个点我是不是可以长期的做，然后二是这个点的难度是不是我的潜水员随行的人都可以适应，那每个人都可以在自己安全能力范围之内去参与这个点位的海洋垃圾的收集。然后同时我们也一直都在强调，所有的潜水第一强调的都是安全是第一准则，所以不要超出自己的安全范围之外去选择自己技术达不到的地方去潜水或者是收集海洋垃圾，因为所有的事情我们第一要保证的都是自己的安全。我们即将迎来这一次旅行的最亮点的环节了，就是清理海洋垃圾。对。那上船之前，王淼老师，你跟我们说一说，就是要注意的安全事项吧。行。然后今天有一些工具帮大家带过来了，那我们也可以就是大家自己分配一下。我昨天跟大家有说，这个是割线器，就是你看它拿出来是这样的，它两边这边都是比较锋利的刀口，所以如果我们一般在水下遇到渔网啊什么的时候，都会用它去处理掉。然后就如果有其他不易弄断的东西，然后这个平时我们一般可能就是放到我们那个 BC 的那个 pocket 里面，就它平时是这样固定住的。然后有的时候我们会放在，就如果你袖臂上有东西有可能卡在袖臂这个地方，没有的话就放到那个 BC 的，到时候放到这个口袋里面就好了，把它打开放到口袋里面，然后拿出来这个抽出来，两边就可以用，就直接用吗？对，它两边全是刀口。直接这样用。就是如果你是有绳的话，就把绳这么一放，你卡进去就不打开了。对，一卡进去，因为这样的话，它这两边是避免就磕上去的，所以把绳切进去，然后这么一拉，它就断了。然后其他的东西，我们一会儿还会带上网兜。我们一般来讲，打击海洋垃圾潜水是3到4个人一组。然后我到时候一会儿是队长，所以我会主要去管所有的跟方向和位置相关的东西。然后能见度可能不会特别的好，所以大家记得不要离我太远，只都保持在我2米的范围之内。对，就是保证能看到我的这个距离之内。然后其他的就我们到时候还有一些临行的准备工作，我们在船上的时候再去处理一下。然后大概的原则就是这样，记得下水的时候我们去做安全确认，然后前半跟前半之间保持合适的距离，不要互相离得太远。那我们出发吧。好，走吧。走。基本上就是能见度也就这么远吧，就前面基本上什么都看不到，因为底下都是淤泥什么的，然后现在海上风很大，所以就全部吹起来，很难看到同伴，然后我们都要拉手，要不然都很难看到前面是什么，很容易都撞到队友，一下去就看不到对方了。看不出来像珊瑚吗？当你清理海洋垃圾的时候，能够把这些海洋垃圾从水底捞出来的那一刻，我觉得，身心都是愉悦的，感觉你是在对大自然做了一个回馈，和你老是去伤害它，这一次你终于好像去好好的爱护它了。再过来，来，过来帮拖一把。你上啊，大家一起拖啊！过来拖一把。哎呦我去！
今天早上我们不是清理了海洋的垃圾吗？然后我们接着清理海岸线的垃圾，然后我们进行一场净滩的活动。然后其实刚才沿路走来的时候，其实海滩上看到很多垃圾，主要我们今天清理的是人为的垃圾。然后我把那个就是今天净滩的工具发给大家，红蓝2队，还有 CP 是吗？还有手套，就给大家感受今天风有多大。来，大家都拿手套。 OK， 那咱们开始吧。咱们开始吧。走呗。这也是顺的，都是顺的。啊，不能吧？那就带一只好了。行。那儿有对，瓶盖，其实有很我看到多。了。这应该是烟花棒吧？烟花棒。袋子瓶盖，好多烟头啊！对，烟头特别多。特别多。干嘛？你点烟头吗？哇！哦，泡沫。哎，这个你看，还有这个奶茶杯，哎，那啥呀？哎，汽车前进是吗？对，汽车前进，烟头，塑料盖也很多。我好想捡点海玻璃，一边夹带私货，一边干活一边夹带私货。天呐，烟花，哎，很多来这边放了烟花，就不拿走了，真的是。哇，还有一个这个泡沫盒。哦，把那个倒了，哎，里头有沙子。沙子倒掉。你说人类真的太能制造垃圾了。我们特别擅长用这个东西来刷存在感。天哪，太多了烟头。大家来说一下，就是这2天的一些体验和感想吧。王淼，你先开始。好，我其实吧，就是以前接受过很多次采访，然后大家经常会问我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觉得中国哪里最适合潜水？然后我一般经常会回答说，如果不是工作需要，我不在国内下水。但其实我蛮想有一天能说，因为中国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海洋大国，我们有特别长的海岸线。我其实蛮希望有一天通过我们可能要这一代人的努力吧，能够去跟人说，其实中国有非常多的大好山海，处处风光都很好。我这2天其实玩了很多种运动，就是不管咱们一起去玩皮划艇啊，还是玩这个帆船呀，我觉得运动真的是一个很好的去让人去接触和亲近海洋，以及去感受海洋魅力的方式。然后我自己也这2天又入坑了不少新的乐趣，所以我希望要更多人能够更多的去走进海边，然后能够像我们一样去感受海洋，真正的进入到海洋里边，然后这样你才可能更多的去了解它和热爱它，然后希望以后能够去保护。那泽汉呢？你有什么收获呢？我觉得去保护我们的海洋真的是刻不容缓，然后也同样希望，因为我们是艺人嘛，同样希望我们的影响力和号召力去影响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去意识到，我们应该管理好垃圾的分类，应该不要随手乱扔垃圾。就哪怕像这个海边有很多人在这里放完了烟花，然后就放完了就把那个东西遗忘在这儿，然后就走了。其实就是我们把随身就是去旅游的一些垃圾再带回去，然后扔到自己家里的垃圾桶里，其实也是一个很方便的事情。然后这2天的旅程玩了水上自行车，然后结果我也玩了皮划艇，然后又潜水，就真的是非常的丰富和精彩。就是海上运动真的是
能够让我们更加亲近大自然，然后更加了解我们的地球，因为地球70%都是海水，都是海洋，所以很感谢我们主编的邀请，然后带我们有这趟旅程。那Simon你呢？我觉得让我感动最深的，可能就是在捡海玻璃的过程，因为它让我体会到大海比我想象的还要更有智慧、更宽容。它把我们的那种工业垃圾和破坏变成了另外一种非常美丽的形式，通过时间，通过洋流，又重新回馈给我们，然后让我们意识到我们真的需要学会更谦卑、更包容。是的，像我这样，就是这一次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我真的觉得有一点点惊讶，就是我们制造垃圾真的也太多了，所以我觉得说，与其首先在捡垃圾之前，我们应该先做到不乱扔垃圾。然后我特别感谢就是泽汉、Summer、王淼，大家抽出时间来就是接受我们的邀请，然后我们一起就是完成特别有意义的一次又有邀请函的活动。然后我希望说就是能够借助大家的影响力，能够把这个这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然后最大化的去传播，让更多人都知道我们就是海洋所面对到的问题，然后以及就是希望大家可以一起去保护好我们的海洋，然后特别感谢大家，谢谢你。那最后我们来合张影，好不好？好。那你潜过那么多地方，有什么地方让你特别印象深刻的？好多，我去年1月份的时候在北极，然后追虎鲸，然后我们下水的时候大概是没有80几头虎鲸，水温只有2度，我们每个人都穿了9.5毫米的湿衣，然后我们当时说，哎呦，虎鲸这是在来开年会是吗？而且看那么巨大的、那么智慧型的生物，然后在你身边，在水下偷偷的看你，然后很好玩。然后我今年在南极的时候，然后又看到虎鲸，还有大赤鲸，我们看到大赤鲸围猎。就是它在水下吐泡泡，然后几头大赤鲸协作围猎，然后最近的时候离我们的船就只有不到10米的距离，我超震撼。为什么他们不会对你们攻击吗？攻击你们？不会呀、不会，因为动物其实是这样的，就是看起来很凶，如果你不去惹它的话，基本上也不会攻击你。那他们要捕猎啊，万一把你误当那个食物猎了怎么办？我们的体型中大部分不太属于他们的捕猎范畴对，而且鲸豚的智商是很高的，就是它们其实是能识别出个体跟个体的区别的，而且野外的虎鲸是从来没有过伤人的记录的，就是甚至是他们就是大赤鲸，我有朋友他们之前就是也是拍照嘛，玩水社的。然后那个大赤鲸就是游过来的时候，看到它就它看到这个大赤鲸是已经来不及躲开，但是它那个线路一定是在那个大赤鲸走的线路的。然后那个大赤鲸那个大翅膀过到它这儿，收起来了，然后把它避让过去了。啊，所以他们很聪明，他们的智商很高的，就是虎鲸的智商应该是要比8岁的小孩还要聪明的。我们碰一下吧。好，来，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这么丰盛的晚餐。